天溪穴主要功效：宽胸理气，止咳通乳。穴位定位：天溪穴位于胸外侧部，当第4肋间隙，距前正中线6寸处。主治疾病：胸胁胀痛、咳嗽。掌握以下2种穴位疗法，有助于预防和改善上述疾病。1. 按摩方法：用大拇指按揉天溪穴100至200次，每天坚持，能够治疗胸胁胀痛。2. 艾灸方法：准备1个打火机，1根艾条，用打火机将艾条点燃，用艾条温和灸5至20分钟，每日1次，可改善咳嗽。操作完毕。